乘风破浪的姐姐5，3公比拼圆满收官，4位姐姐被淘汰。春日生活打卡季，春风拂面，娱乐圈的风云再起。在这个充满激情和热血的季节，乘风破浪的姐姐5，3公比拼圆满收官。4位姐姐被淘汰，娱乐圈再次掀起了一阵热议风潮。敏锐的目光扫过舞台，这个季节的姐姐们在选秀舞台上燃情绽放。她们不仅仅是歌手、舞者，更是追求梦想的勇者。她们用独特的方式诠释着自我，奏响了人生的华丽乐章。首当其冲的是戚薇，作为影视小花旦，她在节目中的表现备受瞩目。然而，她的首场表演却引发了争议，让人颇感意外。或许作为资深演员，她在歌舞类综艺上显得略显生涩，需要更多的锻炼和准备。而 Amy 则以其独特的个性和表现力吸引了众多粉丝的目光，但遗憾的是，尽管她具备专业出身和全能艺人的优势，却在第2次公演后止步，让人扼腕叹息。然而，这个季节的绝对赢家毋庸置疑是 Jess， 她的出色表现让人惊叹，尤其是在第3次公演中，率领团队斩获高分，展现出了实力与担当。除了这几位备受关注的姐姐外，还有一些实力不俗的明星参与了比赛。他们的精彩表现同样令人过目难忘。回顾整个节目过程，我们看到的不仅仅是选秀的竞技，更是当代女性追求自我实现与独立自由的生动写照。她们用勇气和才华书写着自己的人生篇章，为社会注入了新的活力与动能。是的，这不仅仅是一场选秀，更是一场关于女性力量与梦想的盛宴。他们用行动告诉世人，女性不再局限于某些角色，而是在追求梦想的道路上勇往直前，书写着属于自己的传奇。在这个瞬息万变的娱乐圈，让我们为这些勇敢的姐姐们喝彩，为她们的勇气和才华点赞。愿她们继续乘风破浪，绽放自我，让世界见证她们的光芒。你们有没有被这些姐姐们的勇气和才华所感动呢？看着她们在舞台上的精彩表现，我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。他们每一个动作，每一个音符都是那么真实，那么打动人心。或许你会觉得这只是娱乐节目，只是一场虚幻的竞技，但我告诉你，这不仅仅是一场演出，更是一种精神的释放，一种对梦想的追求。他们用自己的努力和才华，向世界展示了女性的力量和魅力。或许你会觉得娱乐圈只是虚幻和浮华的代名词，但我告诉你，这里不仅有灯红酒绿，更有梦想和坚持。这里有无数的姐姐们在舞台上奋力拼搏，为了自己的梦想不断努力。浪姐5、3公和4公淘汰名单剧透，越看越鸡肋，又有姐姐退赛了。由于是录制后再剪辑播出的原因，观众看到的浪姐5是大大滞后的结果，现实里的进度已经到4公了。网传内容里只要不是太荒唐，那么淘汰名单基本都是准的。毕竟在后续公演里没有出现的姐姐们，差不多就可以被确认为淘汰。若是有退赛的，主持人也至少会专门提一下，所以不太会混淆这两者。叶秋晨翻了翻网上的相关消息，连带着其他的评价内容，将在下面的文章里分享给大家。虽然浪姐5的2公已经播完，但我很想重点聊聊前一期的过渡内容。既然是鱼评，咱们还是老规矩，轻松点，想到哪儿就说哪儿。坦白讲，感觉戚薇来参赛是个错误的选择，她失策了，行为和语言都不讨厌，但也不讨喜。本身的选择和态度都没啥问题，从目前小考持续0分，以及从未拿过团体第1和个人第1的前提看，后续来个逆袭应该是必然的。这个3公后的预测可以期待一下。其实他过往的综艺感还不错，但在竞技类的节目中却容易掉粉。当被主持人问到谁有信心拿个人的成分值冠军，只有戚薇站了出来，很有勇气和魄力，真挺好的。这个操作本身没什么问题，就是这个回答不能细品。如果自己都不相信自己，凭什么让人家相信你？单独说也没什么，采访时表态也没什么。但是当后面还有2个没站出来的第1名候选人时，就别扭。陈丽君说自己还有需要学习的地方。刘星说第1的位置并不好坐，差不多舒服的位置就行。本来是无意的一句话，不相信自己突然变得似乎意有所指。结果出来了，他票数不低，但也是站前面3个人里垫底的。后期把打脸做成了节目效果，也把戚薇想拿第1的执念深深烙在了观众的心里。最后能否如愿，还要看过程的走向。放出全部名单之后，可以看到票数差距非常大。排在第1的是刘星。说实话，在比赛这件事上，人气王这个称号对刘星而言一点也不陌生。
她的人气高到在快女总决赛被强行安排成为第3名之后，现场粉丝宁可投给段灵溪当冠军，也不想那个竞争对手得逞。淘汰之后，虽然刘星已经不在台上表演了，但台下的应援声始终没断过。芯片起身用呼喊名字的方式抗议这种不公。举了这个小例子，是为了让大家了解当时刘星的人气之高。和戚薇情况相反，每次刘星参加比赛，似乎都成为了一个大型圈粉的过程，不仅圈台下的粉丝，也圈台上的选手。还有网友提到他爱哭的问题，刘星的确本身就是个很感性的人，要不2011年快女总决赛第1轮唱《老男孩》的时候，也不会哭到失了音准。在浪姐舞里，刘星依旧爱哭，刘星还是那个刘星。还有人质疑尚雯婕的人气，说刘星这个季军怎么比尚雯婕这个冠军的人气还要高？如果节目组当年没有从中作梗，非要搞内定那套，刘星也应该是冠军。他俩就在一个水平线上进行比较了。如果后续还有浪姐，估计李宇春和张靓颖他们也快来了吧。毕竟周笔畅与何洁已参加，第5名季敏佳也表示自己想去歌手2024，芒果自己栽培起来的选秀歌手们，如今又有了新的舞台。刘星这次的首选队友没有挑在一公合作过的任何姐姐，而是另一个队长郭碧婷。叶秋晨当时一下就猜出来了，是因为《小时代》里他唱了那首与南湘有关的插曲《残忍的缠绵》，后来节目也明示了。你别看郭碧婷平日里与世无争的，其实谁会在竞争环境下会毫无压力呢？只是相对的淡然罢了。斗心任何人都会有的。苗苗由于考虑到王琳喜欢青花瓷的原因，转去了楼外楼，再合作刘星。看完2公之后，发现这个舞蹈的强度真不是王琳能 hold 得住的。苗苗不仅暖，而且很体贴。毕竟苗苗还是有舞蹈基础的。这种按照人气来选队伍和选歌的方式，就必然会出现一个差生组，而且他们通常选不到最合适表演的舞台。历代哥哥姐姐的综艺皆如此。这就是李佳格嘴里的打狼队，只要还是以人气论高低，那么注定是要炸成炮灰的。李佳格的个性很乐观，有东北妹子天然的洒脱，只是采访时这个妆容没有卸干净，看着有点吓人。唱歌辨识度特别高，嗓子里永远夹着东西的感觉，特色很明显。这组最高名次也就是20加的水平，2公结束后更是直接淘汰了队长 Amy， 光是想想就觉得惨。往常的3公淘汰名单里，范甜甜、赵奕欢、李佳格都在列，还有一个是周扬青。这组除了朱丹和万妮达，3公后几乎是全军覆没的程度。万妮达从1公的人气来看，走的也不会太远。另外，尚雯婕选虚拟这首歌的过程很有趣，她从一开始就想挑这个，只是不想和朱丹一起挑这个罢了。后来在蔡诗芸轮空后，尚雯婕就顺理成章临时起意，才有了目前这个组合。2公选歌之后，除了陈丽君组和戚薇组，其他的队伍基本算是打乱重排，新鲜感仍在。另外，姐姐们日常也很有趣，像早餐吃的东西、讨论体质和臭袜子等等内容，感觉比某些舞台都要好看。公布名次，选歌重组，接着就是赛前评价，俗称小考。其实浪姐舞这些公演之间的过渡期，除了能看到姐姐们的素颜是亮点之外，就是提前预告公演内容了。我已经看完了2公正式舞台，但还是想简单聊几句赛前评价。王琳真的是和雪姨完全不同的人，光是在手上准备的小抄和木然表情都令人觉得她很有趣。戚薇组一如既往还是因忘词而得了鸭蛋，但王琳的表现就是让人责备不起来，因为她的确很努力了。青花瓷这组我的观感是建议蔡文静后续要少露腿，尤其是在同等条件更优秀的姐姐身边时。尚雯婕和蔡诗芸的合作小考环节里难度最大的是对视，这不像他俩在正式舞台上隔得那么远，深情对唱真的很容易分散注意力和笑场。蔡诗芸的 rap 一如既往很厉害，就是唱歌时气不够，这在正式比赛前也被尚雯婕专门训练过了。其实小考这个不修音的环境更能衡量他们本身的 vocal 实力。可惜的是，网传蔡诗芸在4公也被淘汰了。身后这首歌优势太强了，歌词和旋律本身的穿透力就足够戳人。法国姐姐很给力，中文发音超级圈粉，身高也较好的匹配了队友。
其实韩雪表现也不错，她的身高的确不好搭队友，但这次的条件真的让她方方面面都很舒服。观众缘是她最大的困境。如果当初没有参加导演请指教那个综艺，肯定会好很多。毕竟还有身临其境这些基础分在撑着，加上近些年来频繁参加综艺，而没有专注于演员应该最重视的影视作品，是时候要调整一下定位了。何洁团的身高差距太突出了，正式舞台上也同样存在这个问题。虽然专门为此调整了队形，但仍然是难以忽视的程度。排练的时候更新了一个冷知识，杨谨华是刘德华《冰雨》的 MV 女主角，周扬青稍微有点气不够，音准也得再调整，正是舞台上问题一样。最后那个 ending 的部分，动作流畅柔软，倒不像在表演时的状态。来自泰国的麦是整体最适合这首歌的姐姐，匹配度非常高，异域风情，样貌就占尽了优势。但中文发音太出戏了，2次公演它都是相同的问题。网传麦在参加过3公之后，已经选择退赛，真心和国内姐姐们卷不动。又有姐姐退赛了，而且基本都是外国姐姐。流行组的说唱安排是个大坑，没有伴奏很难评，尤其是郭碧婷的爆炸撕裂下坠，还不如集体一起唱可以遮丑。开场很棒，袁娅维和刘晶都是台风很成熟的选手，和声也有氛围感。正式演出时加了舞蹈，效果比小考好太多。郑妮可这组就她与孙夏琳开头的那句侠女驾到还不错，后面就开始有点垮。这组让观众深刻体会到，也许赛前小考就是观众现场听到的感觉。修音不重，有气声。陈丽君在小考时最大的问题就是唱法明显不是流行风格，动作又太慢了，哈哈哈。这一期在末尾加入了赛前秀，韩雪 VS 李佳格。客观评价，韩雪的基础人气比李佳格要高一些，加上2人的现场差距不太大，所以是现在的结果。获胜团有20分的加成，韩雪和 Joss 这组的歌本身就强，最终分才有了855票这个级别。这次的2公，节目组给了韩雪2次站桩唱歌的机会，也算是充分发挥她的个人优势，大大提升了她的关注度。同时，这首歌也满足了当初李佳格想替队出战的愿望。此前1公的赛点秀不该没能争取上，这次的2公也算让他如愿以偿了。后续虽然3公就淘汰，但也没有遗憾了。浪姐5这档节目又有点越看越鸡肋的味道出现，若再没有点惊喜和刺激，真心是太容易弃掉不追了。倒是